这首歌我想要送给一个我生命中非常伟大的人。从小的时候我就有个神力女超人，每天煮饭洗衣照顾我长大成人。虽然从小没有爸爸当我的英雄，但我从不觉得自己特别输人。还记得那次回家你问了我一句，第一次在外生活是否曾想到过你。那时的我嘴上装作不在意，但转头到了房间泪水默默掉了几滴。童年的回忆是你带我走遍大街小巷，带我一路向北去体会那些无法想象。是你教我什么是对，怎么明辨是理，还有教我那些做人处事的道理。努力让自己成功，足以成家家计，只希望自己不要当个烂人让你担心。以前你总是把最好的都留给儿女，现在我长大了换我来照顾你。今天一切还好吗？记得保持微笑别吵架，像这种我对于一个饶舌歌曲的需求在他一个人身上完成了，因为普通饶舌歌可能饶舌跟唱是分开的，他自己可以完成，所以我觉得是一个完整的表演。谢谢海林老师。